强壮的10个人，徒手硬拉189吨的飞机，你敢相信吗？你见过能一次背起22人的牧师吗？他们敢于以凡人之躯挑战不可能，这些身体的奇迹展示了人类潜在的能力，并在各种竞技领域和世界纪录中留下了深刻的印象。接下来，本期地球最 top 将带大家一起探索世界上最强壮的10个人都有谁，请长按点赞、评论、加订阅，让我们一探究竟吧。第10名，布莱恩·肖，这位是美国第一大力士，常被戏称为美国的绿巨人。他的身高高达2米，体重超过400斤，如同一座移动的山一般。他天生力量惊人，能够卧推240公斤，硬拉442.5公斤，深蹲380公斤，甚至能够用自己的腿举起2吨重的汽车，因此被誉为世界最强壮的男人之一。在一次电视节目中，他徒手掀翻了一辆小汽车，被 BBC 形容为大力世界的半兽人。他的强大力量让他成为了世界大力士领域的传奇之一。布莱恩·肖分别在2008年至2018年期间，连续10年参加了世界大力士比赛，并且4次获得了冠军。令人印象深刻的是，他还成为了第一个在同一年内同时获得世界大力士比赛冠军和阿诺德壮汉赛冠军的人物。他的胳膊围达到了惊人的63厘米，这比大多数女生的腰还要粗。试想一下，一个男人的胳膊比你的腰还要粗，你不觉得害怕吗？第9名，诺维科夫，被誉为世界上最年轻的大力士冠军，他在2020年获得了这一荣誉。从2016年到2019年，诺维科夫在乌克兰的大力士竞技中崭露头角，每年都夺得了乌克兰的大力士冠军。从14岁起，他就开始专注练习大力士项目。尽管他的身高1.86米，体重135公斤，但他的力量令人印象深刻。他轻松的能够搬动重达220公斤的巨石，甚至硬拉420公斤根本不在话下。这重量相当于一次能拉起6个人左右。更恐怖的是，他能使用悍马轮胎硬拉472公斤。在2020年，诺维科夫在世界终极大力士力量系列赛的第一个赛季中展现出了惊人的实力。他使用单手上举100公斤的哑铃，竟然连续做了11次，而且仅用了75秒的时间。这项壮举创造了全新的世界纪录。此外，他还在举重比赛中表现出色，成功将537.5公斤的杠铃拉起了45厘米的高度，也打破了世界纪录。不止如此，同年11月，年仅24岁的他成为了世界上最年轻的世界最强壮男人冠军。第8名，萨维卡斯，被誉为有史以来最强的大力士之一，他几乎包揽了世界上所有的大力士比赛。他曾4次荣获世界最强大力士称号，8次夺得阿诺德强人经典赛大力士冠军等诸多赛事的冠军，称他为奖杯收割机一点都不过分。萨维卡斯身高191厘米，体重约180公斤。他在大力士比赛中多次打破原木升降纪录，是当之无愧的原木之神。特别值得一提的是，2015年在巴西大力士职业赛上，他以228公斤的原木升降成绩打破纪录，至今无人能够超越这一成绩，使他在这个领域的统治地位毋庸置疑。在2014年的阿诺德大力士经典赛上，萨维卡斯完成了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壮举，他成功地拉起了506.66公斤的重量，这相当于10个成年人的总重量。这一举动打破了当时的世界举重纪录。你见过徒手硬拉189吨飞机的大力士吗？接下来盘点世界上最强壮的10个人。第7名，凯文·法斯特，世界上最强大的牧师非他莫属。牧师这个职业通常被人们想象为一个老头在手里拿着圣经，看起来弱不禁风，但是这位牧师却不一样，他被誉为天下第一壮士。他的体格异常强壮，不仅精通圣经，更是体能过人。这位牧师的壮举可谓惊人，他曾经能将一座重达35.9吨的房子拉动，这不亚于将一辆战斗飞机拉起来。还有他能把一辆消防车拉动30米，以及将一架重达189吨的飞机拉行9米。此前，他已经创下了拉动100米内最快、最重的车辆吉尼斯纪录。现年50多岁的法斯特不仅保持了10几项吉尼斯世界纪录，还在不断挑战自己的极限。他也是举起500公斤重物坚持时间最长的人，也因此入选了世界吉尼斯纪录。在2011年的一项力量测试中，他一次背起了22个女人，简直是难以置信。第6名，马丁·塔伊，他是世界上最强壮的残疾人，他是世界上第2个成功拉起500公斤杠铃的人。而超级大力士艾迪霍尔在阿诺德传统赛中硬拉500公斤，创造了新的世界纪录，被称为实至名归的世界最强壮的男人。在英国，有一位残疾人在阿诺德传统赛上打破了这位世界上最强的男人的世界纪录，但他的传奇并不止于此。不久之后，他再次挑战自我，成功地拉起了501公斤的杠铃，为自己的壮丽传奇再添一道光辉的篇章。在2019年的阿诺德传统赛力量举比赛中，或许最引人注目的不是艾迪霍尔，而是马丁。他在阿诺德的残疾人力量举比赛中，以惊人的坐姿硬拉501公斤的成绩，创造了残疾人坐姿硬拉的新世界纪录。
这一壮举让他名副其实地成为了世界上最强壮的残疾人。第5名，米切尔·胡珀，一名马拉松运动员去参加大力士比赛是怎样的一幅画面？而今天的这位在短短的不到5年内从马拉松转型到大力士，就是想想都觉得不可能，更别说行动了。而当时身高191厘米、体重145公斤的米切尔，虽然只练习了3年的力量运动，但他代表加拿大参加了2022年 WSM 大力士比赛。在这场激烈的比赛中，米切尔不仅成功击败了老牌强者，而且在决赛中以新人的身份获得了世界第8名的出色成绩。之后，他积极参加大力士和力量举重比赛，在这些比赛中，他凭借强大的力量获得了所有比赛的胜利，并且不仅如此，他还成功打破了多项全国纪录，其中包括惊人的475公斤车轴硬拉和232公斤阿特拉斯巨石的纪录。他目前的个人最佳硬拉成绩是435公斤，在英国伦敦举办的2022年巨人直播大力士经典赛中荣获第2名，这令人难以置信，尤其是考虑到这是他第2次参加世界级大力士比赛。第4名，汤姆，年仅28岁的苏格兰强人汤姆斯·托尔特曼再次捍卫了自己世界最强壮男人的称号，成为历史上第10位2次获得该头衔的人。汤姆身高高达 2.03 米，体重达到174公斤。他比他的哥哥卢克更高更壮，他拥有一双深邃的绿色眼睛，蓬松的棕色卷发，通常钟情于留胡子，因此有了信天翁的外号。汤姆的大力士生涯自2015年获得了参赛资格开始，而在2018年他斩获了大力士的头衔，这使他一举成名。在2019年世界最强大力士决赛中，他与4届冠军布莱恩·肖并列第5，同时也获得了苏格兰大力士的冠军地位。汤姆在比赛中成功举起了令人瞩目的286公斤的阿特拉斯巨石，创造了新的世界纪录。而在2020年，他在佛罗里达州布雷登顿举行的世界最强大力士大赛中获得了第2名，继续证明了他的强大实力。他是史上最强壮的男人，现实版绿巨人。接下来盘点世界上最强壮的10个人。第3名，魔山，这位来自冰岛的大力士，因为在《权力的游戏》中的出演而被称为魔山，然而演戏对他来说可有可无。他的爱好的职业是壮汉项目运动员。在2018年，他崭露头角，相继在阿诺德壮汉赛、世界最强壮男人等国际级大赛中夺得了冠军，使他成功攀登顶峰。令人惊叹的是，于2020年5月2日，他以惊人的501公斤的成绩打破了硬拉世界纪录。这个力量水平简直令人啧舌。魔山拥有2.6米的壮实身高和接近400斤的巨大体重，就单论他的体型就足以让人望尘莫及了。在2016年的世界大力士锦标赛上，他参加了 C130 大力神运输机比赛，以24.9米的成绩夺得冠军。令人惊叹的是，当时的飞机总重量达到了35吨，这意味着他单凭凡人的力量就能成功的撼动如此庞然大物，从而使其成为了壮汉界的传奇之一。他曾经在原木行走比赛中仅用了5步就打破了世界纪录。想象一下，他负重650斤，将近半吨的力量就如同4个奥尼尔在他身上走动，在如此艰难的条件下，他能走上5步，这绝对是一项非常具有挑战性和危险性的任务，堪称是极限体能和力量的体现。第2名，埃迪·霍尔，世界上最著名的大力士之一，绰号野兽。他是第一个，也是迄今为止唯一一个能够硬拉起500公斤重的标准奥赛杠铃的人。这一壮举不仅创造了新的世界纪录，而且到现在也无人撼动这个数字，赢得了世界最强壮的男人称号。其中一次的表现令人难以置信，他靠着自身的力量就成功的拉动了重达180吨的运输机。这个壮丽的场面成为了体育界的传奇。这位英国大力士身高虽然190厘米，或许不是舞台上最高的，但却以其壮硕的体格而闻名。在2017年的世界大力士锦标赛上，他成功击败了最强的男人魔山后，成功拿下冠军。半吨是什么概念，你知道吗？半吨也就是500公斤的重量。让我们来进行一个简单的比较。通常正常人的平均体重约为50公斤左右，而500公斤的话就等于10个成年人加起来。考虑到艾迪·霍尔自己的体重约为200斤左右，这意味着他硬拉的重量相当于自己体重的5倍。第1名，马瑞斯，他那个年代的独一无二的男人。他不仅是世界第1大力士，还荣获了拳王称号。在年仅25岁时，他斩获了人生中的第1个世界大力士赛冠军，一举成为了世界上最强壮的男人。当时马瑞斯的身只有195厘米，体重142公斤。自1999年出道以来，在之后的9年里，他在大力士比赛中拿到了令人瞠目结舌的42块金牌。我看他根本就是去进货的，相当于每个季度都能斩获1个冠军，其中还包括了5次 WSM 世界大力士赛的顶级荣誉。在2008年，马瑞斯创下了又一个不朽的壮举，
将一架重达约40吨的 C130运输机拖行至最遥远的距离。这一壮丽的举动使他获得了人生中的第5个世界大力士赛世界冠军。然而他可能感觉是自己太无敌了，以至于没有了对手。于是他毅然决定退役，并参加 MMA 格斗比赛。他在短短1分钟内将波兰拳王南金曼 KO。这个闪亮的 MMA 首胜让他在格斗界迅速崭露头角，名声大噪。